一下我。好，我先测试一件事。我先把欧洲卡车的音乐打开来，然后不知道这样会不会压过菲菲的声音。来，菲菲，你讲话看看。Hello，Hello，Hello，Hello hello。哦，如果大家觉声得，音正常吗？我听起来应该是还不错啦。哦，好。但我不知道你到底会不会被卡车的引擎声盖过。可以不要吗？那今天我们的欧洲卡车之旅副驾驶座坐的是菲菲猫，菲菲要不要跟大家打个招呼，说个嗨啊？Hello，大家晚上好，我是菲菲猫，也是一个出没没多久的一位 Vtuber。等一下，我想办法再把菲菲调大声一点。我明明刚刚就记得怎么把菲菲调大声。OK，OK，好，那聊天室各位大家晚上好啊。Ruby，你说你第一次看我台，好意思啊？准备好了，我我们知出发道，我就吧。知道。啊，没事了，没事了，没事了。我们现在的第一趟旅程呢，是要拉 CPU 到哪里啊？要拉去哪里啊？要从哥本哈根拉到奥斯陆。哦，是个很酷的地方。哎呀，不用对不起啦，Alan 都知道的啦，Alan 都知道的。好，我们现在准备要出发了哈。那个，我们菲菲就坐在这个我们的副驾驶座。啊，我们这个哦是两节的连接车哦，两节的连接车哦，一节的不够，还要开两节的。左转，这一趟好玩哦，有2万呢、在环啊。那形个交叉司机都路是很有辛苦独的，立的出大口。家要体谅一下。我们这个聊天室里面这些讲说第一次看 A 轮台的哈。那个跟菲菲讲一下，这些人哦，使用他出们都口。这样啦，心结啦，都心结啦。对，继续执行。啊，聊天室各位不知道最近过得怎么样，菲菲不知道最近过得怎么样，菲菲今天礼拜六几点起来啊？请注意您的时今速。天吗？对啊。差不多9点了，差不9点，多。哎呀，本杰你不要这边哭哭馒头哦，Allen 都知道的啦，没关系啦，你错过了过去，不要错过未来就好了。Allen 今天早上大概7点多就起来洗了一个澡，因为今天是那个Allen 爸说要去扫前墓，方右转。是皮卢可。皮卢可也是个很酷的台湾的 VTuber，右对，跟转。菲菲分享一下。Allen 第一次认识皮卢可是在 Matters，那个 Matters 是一个写文章的平台。然后 Allen 那时候想说在 Matters 上面注册账号，写一些跟 VTuber 有关的文章。然后 Allen 就在 Matters 上面搜寻说。不知道有没有人已经写过 VTube 的文章，然后就发现，有一个人有写过，那个人就是皮卢克，很酷，原来是这样，透过网页认识的。对，然后那时候皮卢克还是一个算是作靠家右，吗？然然后右后转。那时候他的频道就在，他的那个写文章的频道，某一天就右默默转。的挂上了啊，闯红灯，不是闯黄灯。被扣钱 A 的过刹车。啊！我就想说黄灯可以过啊！哦，皮卢可被唐突考古了吗？那皮卢可，你知道什么事情更刺激吗？没有错，我现在可以把你的出配信拿打开来看哦。没错，Ruby，我们要把握当下，Ruby，没错，我们要把握当下。
看到前面那台小客车有没有？哦，他刚刚本来想要从左边超过那台大货车，结果发现来不及。前方左转。可以啦，不好吧？专心开车。没事啊，那个我们可以请我副驾驶座的菲菲帮我播。哦，菲菲这件事情应该可以吧？你在那个 YouTube 搜寻皮卢可，然后去找他的出配信。我要先声明一下，我的退学卡住了。你的退学卡住了吗？有点卡卡的，不知道为什么。有点卡卡的吗？还是是 Alan 这边网路卡卡的？那个退学观众有卡吗？退学观众有卡吗？应该是我这边的网路的问题。皮卢可已经在求饶了。皮卢可不要这么容易求饶、啊。皮卢可，你是坚强的皮卢可啊。这样算公开处刑吗？不算啊，你那个影片就放在那边给人家看，哪算是处刑？菲菲，你说对不对？大家专心开车，没有啊，副驾驶座可以做他想要做的事情啊，对不对？包含睡觉啊，对不对？好棒！副驾驶可以做任何他想做的事情啊，像是他要睡觉也可以啊。Alan 坐副驾的时候都在睡觉啊。大家专心开车。没事啊，主驾驶也可以啊，你就可以自动导航，就把自动驾驶就好。没有，卡车还没有那么先进啊，这不是飞机。那让它先进一下。让它先进一下，是不是？困姐。游戏靠想一下。游戏没。所以说游戏不能自动驾驶，对吧？自动驾驶。这个游戏是有自动巡航啊，就是你可以设定说时速多少，它就会。帮你固定那个时速，可是你还是要去握方向盘。啊，皮卢可可以啦。那个出配信，你出配信做的也不错啊，对不对？嗯 ，OK 的啦。说的想要偷看一下。说的好像想偷看一下，可以啦。哦，那个 Alan 专心开车就好，菲菲可以，菲菲可以开手机来看看影片。没问题的，这是副驾驶可以做的事情。副驾驶，等等吧，先开着开着，哎，按下截取，大家就看得到了。哦，开着开着，那个皮卢壳啊，超速，哇，干，这边超速罚1000块。请注意您的时速，好贵哦，好贵哦。看我这一趟才赚20000呢，已经被罚1500了，哭啊！难道这就是要看皮卢可的那个出配信的代价吗？这样我明白了。1500，而且是欧元，好贵啊！如果钱扣完会怎样？请注意您的时速。钱扣完的话，你就要跟银行借钱，然后你右边的就是你右边，现在 Alan 现在有230000嘛。你右边的钱就会变负的，我是不知道钱负的会发生什么事啊，但是就是你不能买东西。对，欧元好贵。对，没错 ，Ruby， 这一个游戏叫做欧洲卡车，所以它是算欧元。然后我还可以按人家喇叭，像这样，爸爸，爸爸，冲啊，我的货车！冲啊卡车！菲菲平常会去长途旅行吗？也不是说平常啊 ，Alan 也没有平常去长途旅行。但菲菲上一次长途旅行的时候是什么时候？长途旅行？应该算，飙车 ，Alan 现在是飙仔。哇，飙仔执行。上次菲菲回忆一下，感觉有点久。这么久啊？确实啊，那个疫情期间也没有办法乱跑。菲菲只记得有一次，应该算国中那时候吧，就是
算家庭旅游，对，然后就是从中平行部执行。一路环到北部，然后再回来，然后那一天就是半夜凌晨3点被叫起床，然后出门，凌晨3点被叫起来真出的凌晨3点出门啊，哦，凌超晨，嗨，所以2点就起床。没有，就是三点出，3点多就直接被叫醒，然后就直接出门，就哦，是等于说已经任何都准备好，就放在车上了。东西都放在车上了，只是人还躺对在啊，床上。只是等着出门而已。没办法，主驾驶需要补个名。有一次说到这种凌晨3点出门，有没有？Allen 小的时候，就是 Allen 很小很小很小的时候，就是大概连国中不到，大概国小的时候，不对，连国小都不到的时候，继续执行。那个 Allen 家如果要回 Allen 妈的娘家，有没有？那个 Allen 老爸都会在大概2、3点的时候把我们全家叫起来。然后 Allen 跟 Allen 弟就会被我爸跟那请注个意您我的时妈速。一人抱一个，然后被抱到车上，然后我们两个就继续睡，然后 Allen 爸就会跟 Allen 妈开始开车，然请后注回意 Allen 您的妈的时娘速。家，小贝贝那时候也差不多是这样。因为很远，然后因为过年嘛，很容易塞车。所啊，以的确。Allen 爸就会觉得说，不然就，哦，凌晨，请注意您的时哦，速。不是半夜哦，是凌晨哦，凌晨1、2点。然后 Allen 最印象深刻的就是我们，因为 Allen 会记得 Allen 在半夜的时候被搬上请车，注意您的时然后速。就在车上继续睡，然后那是被捆上去起床的时候大概是5点或6点。然后人就会出现在，某一间麦当请劳，注意您然的后时 Allen 速。爸就会买那个快乐的童餐给我们吃，然后 Allen 跟 Allen 弟就很开心，耶，麦当劳！现在麦那当好劳奇有没有问一快个乐？问题哦，啊？那请问 Ella 有请出国注的意经您验的吗？时速。有出什么？出国。出国？Allen 这辈子去过2次国外。一次已经不记得了。那个时候很请小，注意您的小时到速。就是大概只有幼稚园吧。那一次的印象很少了，只有一点点。哦，那一次是去香港迪士尼，然后Allen 只记得几件事。第一件事情，香港好热。第二件事情，每个游乐设施都要排队，然后排好久。然后第三继件续事情执行。，Allen 好渴。然后 Allen 想要买饮料的时候，Allen 爸跟 Allen 妈就会说好贵，据说是真的很贵。然后没办法，游乐园的饮食本来就价位比较高一点。没有错。然后，对。在 Allen 的记忆中，Allen 已经不记得 Allen 在迪士尼乐园玩到什么游乐设施。Allen 只记得 Allen 一直都在排队。你这是熟悉的记忆吗？对，Allen 只记得一直在排队。对，意思为什么？然后最后一个印象深刻的点就是，因为那个旅行团他们的安排是这样，就是我们早上六请七注点的意飞您的机时速。飞到香港，然后去迪士尼乐园玩，玩完之后半夜要通关去深圳，我们的旅馆在深圳。然后 Allen 最印象深刻的另外一件事情就是，Allen 半夜好累好累，然后还要一直在这边排队过那个海关，要验那个护照。然后好累，Allen 就在哭，然后哭完之后，导游在整，就是整，就是通完关的下一个行程是要吃宵夜，然后就去深圳的某一家不知道什么店，我已经忘记名字，完全不记得。
但 Alan 永远都记得那家店的港式饮茶超好吃，超级好吃，好好吃，好吃到爆炸的好吃。好，这就是 Alan 小的时候去迪士尼游乐园的记忆。 Alan 已经完全不记得 Alan 玩了哪些游乐设施，只记得一直在排队好累，跟港式饮茶好好吃。不过菲菲出国是被骗出国的那一种，被骗出国，出国还能被骗出国？就是不是，你是被骗去柬埔寨是不是？不是啊，这是被家人瞒着，你知道吗？就是全家知情哦，可是菲菲完全不知道这件事情。哦，因为那时候在菲菲很小的时候吧，就是家人一直讲说，就说哎，你长大，你上了小学之后，我带你去香港迪士尼，然后就讲了好几年，一路一路大概记忆点放到高中那个阶段，然后某一年就是菲菲的妈妈跟家人串通好，就说你们知道这件事情，但是不能跟我，就是不能让我知道，对。然后有一天晚上大概七点多吧，就是下班之后就说哎，我带你去一个地方哦，然后我就没有多想，想说去台中那就走啊，去吃个饭应该还好吧。然后就莫名其妙到了一个有点类似那一种就是专门在办理一些资料的地方，然后我才察觉，想说奇怪，为什么要到来办护照。所以菲菲第一次出国也是去香港迪士尼？不是不是不是，哦，是去日本。哦，是去日本。日本也不错啊。日本迪士尼吗？还是日本？对啊，日本的迪士尼。哦，日本的迪士尼。哦，听说日本迪士尼好玩很多。对，然后那一天晚上吧，就是被看到护照之后，就被我揭穿的所有。我说：“啊，完了，你还是知道啊。”啊，护照因为太明显啊，那很明，因为他一定要本人，他不能够代办，所以你不得不出现。嗯啊，护照很明显啊。然后那一天也是啊，就是凌晨两点直接到台中机场，也是属于被叫醒的那种。然后就飞出去了，就。对，然后到了机场，台湾的还好，日本的机场，我是谁？我在哪？开始不知道怎么出关，你知道吗？就走不出去啊，然后语言又不通，就等着就卡在那里。Hello, I come from Taiwan。然后就刚好遇到一个应该是北部的人，也刚好去日本回，然后就跟我讲，就把我直接把我拎过去。就拉着我的手，直接把我带过去，说：“菲菲被拐走，这边可以办通关。”菲菲被诱拐，才没有呢。OK， 人家是个阿姨，人家是个阿姨。哦，阿姨哦，阿姨更恐怖，好不好？请注意您的时速。人家是阿姨，语言不通，没办法，我就真的是呆在那，然后开始看四周，你知道吗？到底哪边是哪边？啊，菲菲的家人呢？请注意，走散了、哦。没有没有走散，只是他们在另外一边排队，然后我在另外一边排队、哦。对，刚好冲开了。因为他们一直强制说，就是看哪一边没人就先过去，就是不要挤在一个通道里面。哦。啊，然后菲菲就是被推过去之后，我就不知道我要干嘛。然后使用右边的出口。因为他们一直跟我就是。他们一直跟我就是比手画脚，然后想说啊，到底什么意思？然后排在我后面的刚好是一个刚好也是台湾的，然后就跟我讲说，哦，他是要看你的护照。哦。然后我才懂，然后扫完之后就出去。赞。通个关花了快十分钟。十分钟很快的啦。那个语言不通啊啊，到底？Alan 第二次出国是比较大的时候，大概就是疫情爆发前夕。Alan 跟 Alan 的爸妈去越南，是 Alan 爸妈的员工旅游，然后 Alan 爸妈就把 Alan 拎过去，蛮好玩的。Alan 去玩就会觉得，有机会可以再去，那个行程安排都还蛮。而且越南的越南料理非常重 Alan 的胃口， Alan 本来就很喜欢吃越南料理，然后你说越南河粉那类的
对，对，没错，没错。Allen 那时候，Allen 那个时候，我们是去好像5天吧，5天还是4天，然后有大概半天的时间是导游帮我们放生，我们可以去乱晃，然后 Allen 就去他们市区的小吃摊买东西来吃，然后回去就是把东西买回去吃的时候。同行的请那注些阿意您的姨时速。都跟 Alan 说：“哦，你敢食哦？你哪会敢食？唔惊落屎哦？”我就讲啊，我就说啊，下一次来都不知道什么时候了啊，有机会当然是赶快吃一下啊。继续执行。Alan 喜欢尝试。而且说实在啦，啊，人家也是吃那些东西长大的啊，阿英博代基，他们没有事，Allen 怎么会有事呢？对不对？那时的 Allen 年轻气盛，那代表 Alan 的身体很好。没有，Allen 身体有点破烂。请注意您的时速。为什么我的图一直宕机，还在卡住嘞？哇，一直卡住。对，那就是顺一下，然后卡一下，它会等很久。请注意您的时 Allen 速。确认一下。应该是我这边网络比较慢的关系。哦，Allen 这边看应该是蛮顺的才对。Allen 确定一下。Allen 确定一下。聊天室的朋友们，如果有转圈圈，可以跟 Allen 说一下。Allen 看是没有啦，就是也没有什么影格遗失什么的。OK，我们继续。请注意您的时速。请注意您的时速。不过。Allen 爸常常去很多地点，都会习惯选择凌晨1、2点就出发。请注意您的时速。Allen 因为有一那时次，间点刚好没什么车呗。对，然后另外一方面是，你一定要那个时间出发才进得去。Allen 最印象深刻的是去年吧，应该是去年，有一次跟咪咕，就是被 Allen 爸妈。就是 Allen 跟咪咕被 Allen 爸妈带去一个很酷的地方，那个地方叫做拉拉山。然后 Allen 爸就说2点就要出门，哦，然后我们就2点出门，然后去便利商店买了一些有的没有的，放在车上。然后 Allen 跟咪咕就在车上睡觉。然后到了那个5点左右，我们人就到达了拉拉山的登山口。不是，还没有到登山请口，注意您的到时了它速。的一个算是路口，一个叫做80的地方，然后我们就在那边吃早餐，然后那个时候是5点半，哎，5点半吗？哎，不对，是4点半，然后吃了一下之后呢，又赶快冲去拉拉山，冲进去，然后去爬山，然后爬山上去，我们到达登山口的时候是大概。5点快6点，5点多快6点，然后结果我们请到注达那个意登您的山口时的时候，就速。发现了一件事，登山口的停车场已经被停满了呢。登山口的停车场已经被停满了，然后是好不容易有找到一个车位，刚好有个车位，然后 Allen 全家就去爬山。那最印象深刻的一件事情就是，当我们要下山的时候，是大概11点左右，哦，是大概11点左右，我们就发现那个要进拉拉山的车，从登山口一路绵延哦，绵延了至少3公里吧，那个塞车就塞了大概3、4公里。
我们就一直往外开，然后我们就看到往内的车道全部都是车，我们开了快30分钟吧，左边都是车，而且跟停车场没两样哎。然后 Alan 爸就说：“哦，你们要是6点出门哦，或6点才起床哦，就要跟他们塞在这里了。”真的是一个印象非常深刻的，连咪咕，其实咪咕那天有点不爽，因为他一两点就被吵起来。没办法，请注意您的时速。真的很扯哎。聊着聊着，我们的旅程也只剩下72公里了，我们快要到达我们的终点，请注意您的时速。可以去领钱了，可以去领钱了，呜呼！请注意您的时速。那到底为什么的土气是卡住的？菲菲的土气一直卡住，可是 Adam 这边土气很顺。嗯，还是菲菲要把整个土气关掉再开一次。来、嗯，这我能重开一下我的土气。没事，只要我人不要不见都。哦，这是个好问题耶，菲菲，等一下从副驾驶座这样跳车。好喂。这样就太刺激了。在地上滚一圈是不是 ？No no。请注意您的时速。安内唔汤哦。是被 A 人丢下的那一个。Alan 干嘛要把你丢下车？ Alan 怎么会这么样？好，真的是我这边网络的问题，他现在连图都跑不出来，到底为什么？真糟糕！因为有时候我这边网络，因为我们交流可能没有阻挡，有时候连线连一点，他会。到隔壁邻居家的网络，然后接不上线就会卡住，就会卡在那里。哦，有这种事情？对，因为有时候是可能没有阻挡到那个网络，它没有侦测到，所以有时候就会自动连接，会跳掉。嗯。到底为什么？怎么卡？然后另一个比较丑的点就是，我房间门只要关上。因为网络基地台在隔壁房间，所以关门等于阻挡了网络的那个流动。网络的流动被阻挡。对，被一扇门给阻挡。现在看起来是。阿菲菲晚餐吃什么？比较舒服的。菲菲晚餐吃什么？靠右。然后使用右边的出口。今天的晚餐呢？爸爸买了快充抓饼，然后煮了一锅白饭，然后就是配，对啊，就是配青菜。哦，就是简单吃啦，就比较简单。我本来想说葱抓饼配饭是什么神奇的吃法。他就是煮了两，只、就是煮了3人份的饭，他就想不出来要有什么配菜。啊，就刚好今天假日有夜市，然后肥猫就叫肥爸说：“不然去买夜市好了，因为我也不知道我要煮什么。”Alan 妈有的时候也会干这种事。对。Alan 妈有的时候不知道煮什么的时候，就会偷偷跑来 Alan 的房间说：“来来来来来，这个500块给你，你去楼下盐酥鸡哦，买个盐酥鸡上来。”然后 Alan 妈可能就会炒个青菜，然后就吃青菜配盐酥鸡，然后再煮个饭之类的。嗯，晚餐 Alan 家很少吃饭，就是 Alan 家不会在晚餐煮淀粉类的东西。那早餐？右转。早餐。Alan 大学以后 ，Alan 家就很少在吃早餐。那跟这边差不多。前方左转。因为 Alan 爸妈就是
也没有吃那么多了，就他们没吃早餐也不会前饿。方左转。好了，我们即将到达了，左转。究竟我左转转不转得进去呢？这两节的。我们已到达了旅途对，的就终得点。给你的开车读书了。哎，领钱喽！注意了，OK，我们接下来要再下一趟。下一趟我们要在一个医疗设备，从这个韦克社到不来梅。哦，这一趟再玩有3万哦。让我们开始吧。3万块应该足够买一年份的罐头。不好说呢，其实，因为要看没菲错菲啊，的罐头吃什么等级的。一罐差不多60块多就好了，太贵，能吃饱就好了。Allen 有的时候，Allen 有的时候在。在便利商店，哦，登玫瑰，可以可以，加油加油，这种两节的连接车啊，回转半径非常长。前方左转。艾伦有的时候在便利商店看那个猫罐头跟狗罐头的口味，都觉得说，左转，啊，怎么猫猫跟狗狗吃的比人还好？心情有点复杂。继续执行。他们60-70块就可以买到什么鲔鱼罐头，哦，不是不是龙虾哦，还是什么牛排哦？右转。看起来就好吃。对，的确。看起来就好好吃。而且很多人就讲说，我是没有尝试过，不知道。很多人就讲说，其实，鲜食罐头，人也没有说不能不吃，就人也没有说不能吃啦，啊，它就是没调味而已。某种程度上，猫猫狗狗的罐头对人而言就是一种减肥餐。我这样讲有错吗？Allen 是不知道的。但可以跟菲菲分享的是，哦，咪咕都会煮给他家的狗吃，但不会煮给 Allen 吃。家的长辈，就是在 Allen 爸的安排下，就是目前都是放在，有转过，就是都放在同一个灵骨塔里面。然后今天 Allen 就去灵骨塔，就是看家里的长辈。然后那个灵骨塔是蛮用心在安排的，就是他有安排音乐会，对，没错，他有安排音乐会，然后还有找那个摊车，就是有那个
有那个做熟食的摊车在那边。Alan 本来以为摊车是要钱的，就是你要跟那个要付钱跟摊车买食物。结果 Alan 后来才发现，那个摊车都是免费的，难怪那么多人会在那边排队。然后 Alan 的姑姑听到说是免费的，就说：“啊，免费的哦，那我们一定要去给人家排一下啊，我们有付钱的。”就是有付钱买那个塔位，然后 Alan 姑姑就去排葱抓饼。本来 Alan 姑姑还想排其他东西，结果其他东西都卖完了，就是都量数量不够，只剩下葱抓饼还有。然后 Alan 姑姑就在那边排葱抓饼，然后最后排到了。哦，那个葱抓饼是真的蛮好吃的，他没有因为赶时间然后乱做。为什么赶时间要把它煮熟？啊？对啊，再怎么赶时间，你还是要把它煮熟啊。那不熟，哎，那吃起来很可怕。啊，有些人赶时间就会乱做啊，就是，菲菲应该有听说过吧？就某些店红了之后就不好吃了，真的有那种店。不是等于踩到雷的不也是有啦。也能喝个水。Allen 今天的晚餐跟 Allen 的一个朋友到处闲前晃，就锋是 Allen 左那个转。朋友就本来想要去吃一家餐厅。然后 Alan 就跟他说：“你要确定哦，可能会排队哦，可能左会没转。位置哦。”他说：“哦，好像也是。”然后他就说：“不然我们去踩雷好了，就是去一些我们没有吃过的餐厅。”然后 Alan 就说：“好啊。”然后我们就绕了一大圈，看来看去，找来找去，最后走到了一家。网络上有人推荐的一家热炒店，有人说他们的炒饭真的很好吃，然后 Alan 跟 Alan 朋友就走进去，就想说好啊，来看看他的炒饭多好吃。结果 Alan 一吃下去，他那个炒饭 Alan 一吃下去，哦，他的炒饭真的好好吃哦，他的炒饭有很多不同层次的风味，就是他的炒饭里面有炒洋葱。高丽菜跟胡萝卜，然后你那个饭一口下去，同时可以吃到洋葱的甜味、红萝卜的甜味跟高丽菜的甜味，然后同时又有那个饭，就是我不知道菲菲对炒饭的想法是什么，但 Alan 觉得炒饭就是要炒得粒粒分明，然后要有那个有一点点，就是人家讲说是锅气哦，就是那个 Uncle Roger 讲的锅黑，然后。就是有一点焦焦的那种感觉，然后那一盘炒饭都有做到，Alan 非常满意，Alan 觉得很好吃。菲菲对炒饭的定义，基本上就是，因为有的饭它炒起来会偏湿，对，哦，就是可能它的那个没有吸干，对。或者是他饭不是隔夜的。菲菲基本上对饭吃起来是不太挑的，菲菲有因不为吃菲的菲东基西本我吗？是不太喜欢不吃的东西。等一下，在聊之前，菲菲需要 Alan 帮个忙，请说。就是你那边的那个图形的解析度有办法调，就是画质的部分，现在比较，因为他现在卡在108，请注意您我跟的他手发机。飙。可请是注理论意上你一应该可以下自己把。你自己应该可以把它调低啊。我现在这边只有自动跟108有两个选项。哎，真的假的？对啊。
不然正常来讲，应该可以降到360才对。Allen 开高画质 我，Allen 的电是脑要清楚挂，VTuber 因为我刚才在摸索到底原因在哪，发现等一下画质1080那么高，难怪会卡住。Allen 也不确定哎，可是理论上应该都可以选择对啊。继续执行。Allen 是清楚系 VTuber，这边它只够2个选项。然后别人问说：“Allen，你如何清楚？”Allen 画质清楚，画质清楚。靠右，然后使用哇，右边的他出口。掐，塞车，我要用右边的出口，我要用右边的出口。使用右边的出口。啊，飞飞飞，把别人做个模糊处理就不清楚。Allen 变模糊，没关系，Allen 只是模糊而已，Allen 没有色色。到底色色会不会比较长，比较红？可是男 V 色色好像有点违，对不对？还是男 V 一定要穿个女装才会红？不一定。没有，开玩笑的，开玩笑的。如果 Allen 要穿也是可以的。Allen 那时候有被淘米画一张，就是哦，去年的时候有被淘米画一张穿兔女郎装的，Allen 蛮喜欢的，好像很看，像印象中很看。那改天，画风还不错。改天，啊，万一继人节续的时候执可以穿行。一下。啊，离愚人节不远呢。4月10号，4月1号了，愚人节四月一号讲错了，对不起，10月4号好像清明节，没事吗？还是儿童节来着？菲菲家会提早扫，还是通常都是清明基本上是会提早，因为全家人的工作不一样，所以很难排那个时间。Allen 家今天也是，就是 Allen 爸前1、2个礼拜就问了 Allen 家要去扫墓的人。时间上 O 不 OK？然后最后瞧一瞧，就发现哎，礼拜六可以。就是其实菲菲去扫墓，菲菲都是当那个孩子王的部分，专门顾小孩。很好啊，哎，对这啊，个工作因为很家重人要。不让我进去啊，他们不让我进去啊。可是这个继工作续很执重行。要啊，的确。不然其他小朋友底下嘿嘿给我不？对不对？没有，他们现在是一人一个手机解决这一切，不要啦，真的不要，珍惜儿童。真的不要。可是也还好，请因为注意毕竟您的在时那边，速。你也不能干嘛，你就真的静静待在那里。啊，就是可继以去续执四处行。对。看一下啊。Allen 对扫墓的记忆是什么呢？就是 Allen 家以前还是会扫墓，不，也不是说还是会扫墓，就 Allen 家以前的长辈是放在公墓的，不是放在灵骨塔。然后我 Allen 家就会去扫墓，然后扫墓的时候，那个墓那个公墓有没有在扫墓的时候，都会有一个阿伯骑着机车，然后骑着机车那边叭布叭布，然后 Allen 每次都会去跟他买，那个就是 Allen 对扫墓的记忆，会去买那个叭布冰淇淋。谈资，可然是后冰淇淋应该是在我在很小时候的记忆点，就是因为就是菲菲的家属于比较乡下地区一点点，所以有时候可能会有一些卖豆花的货车路过啊，或者是一些就是很比较传统性的那种卖冰的或者是卖香肠，其实都有啊，多少少那时候都有，可是现在都不见了。对，真的是越现在来都越消少失不了。见了。除非老街吧，可能还可以撞到几摊，不然基本上看不见。有啊，Allen 家以前有没有都会有个阿伯骑着三轮车，然后在那边卖甘蔗。Allen 有跟他买过，请因为注 Allen 其意实蛮您喜欢食吃甘宿。蔗，甘蔗好吃。甘蔗好吃。
就是比虽然我比较，较喜欢打成汁的甘蔗。Adam 反而不喜欢吃打成汁的甘蔗。Adam 觉得甘蔗汁有一种，不知道就是有一种发酵的味道吗？还是会觉得啃甘蔗比较好吃。Adam 也好久没有啃甘蔗，因为都没有遇到卖甘蔗的地方。应该是两种都接受了，只是我还是比较喜欢把它打成汁的感觉，因为甘蔗那汁一个，Adam 还就是是，会喝啦。对啊，你自己打，自己打。就是家人买甘蔗回来，你就把它就是把它用把它切成一片一片，然后就是拿果汁机把它打完之后再过滤，我们就是这样。Allen 刚刚那么惊讶，是因为 Allen 本来以为菲菲家是有那个压甘蔗的机器，哦，没有没有，自己打果汁机很辛苦。没事啊，人家已经帮你把那一个整只的甘蔗已经削皮切好，已经把它切好，皮也削掉了，请注意您只的剩下身黄色份。的部，只剩下肉的部。菲菲会去逛市场吗？传统市场。会啊。会啊，不错哦。Allen 也很喜欢逛传统市继场。续执行。Allen 都会在传统市场里面找好吃的东西。Allen 小那时菲候菲起，差不多。啊？什么？对啊，跟我差不多。可是我通常是跟家人出去比较会去逛，自己一个人比较少，Allen 有的时就可候，能买个菜干嘛之类的就去一下。甚至很好笑。Allen 第一次跟咪咕去约会是在市场，传统小吃啊，也不错啊。对啦，对啦。家乡美食，Allen 小时候对市场的记忆就是。Allen 妈会在7、8点的时候把 Allen 挖起来，然后丢好去市早。场，然后 Allen 妈就会把 Allen 妈就会拿200块给那个面店老板，然后就说啊，那个就跟 Allen 说你要吃什么，跟这个阿伯点，啊点完在这边等妈妈，然后 Allen 就说好，然后 Allen 就会点个卤肉饭，再切几个小菜，再买个汤，因为。Allen 妈会塞很多钱，然后 Allen 就会一直点，请一直注点，意您的食宿。然后一直点一直点，然后点完之后，Allen 就在那边吃，然后吃到一半，Allen 妈可能就会回来，然后就会把一些买好的菜放在 Allen 的旁边的椅子，然后可能 Allen 妈还会买一些熟食，请就注是意 Allen 您妈的那时候食会宿。买一些像炸鸡之类的东西。请注意然您后的 Allen 食就会直宿。接从里面干，拿炸鸡出来吃，哇，干杯扣1100，超速。然后或者是那个市场刚做好的贡丸，然后 Allen 就会把它直接放在 Allen 的卤肉饭上面开始吃。这就是 Allen 小时候对市场的记忆。说到贡丸，那会不会燃起一个记忆？就是因为有些市场有的贡丸是熟的那一种，就是现煮的。然后有一次是菲菲的外公没回来，然后就放在厨房，然后就跟我讲说：“你饿可以去吃哦。”然后菲菲直接一个碗，这一颗贡丸就消失不见了。整袋供完就不见了。没有没有没有整袋啦，就是。家人买了一袋回来，就说你可以去吃了。然后我就直接消灭了4颗的贡丸，就是直接下课回来当点心吃的概念。之前 Allen 如果去买那个贡丸，有没有放在桌上，就会被 Allen 弟拿去房间里面。然后我 Allen 可能忙到一半，就会跑去跟 Allen 弟说：“啊，贡丸嘞。”然后 Allen 弟就说：“吃完了。”然后真 Allen 的说塑：“胶袋。干，那一袋100多块。100多块，直接消灭，”直接消灭，一这颗不都。剩。没有啊，一袋不止一颗啦，一袋很多颗。Allen 从来都没有在算几颗的。Allen 每次都问他说，
Allen 每次去买贡丸都说啊，一斤多少钱？啊，他可能会跟你讲说一斤一百，或一斤一百五。啊 ，Allen 就会说啊，不然你给我包两百，这种概念。啊 ，Allen 从来没有在算多少，就是几颗的。可能在煮的时候会稍微算一下。哦，对啊，煮的时候会稍微算一下，但是在买的时候从来没有在算。啊，都是他在弄啊。就是称那个重量。没有错。请注意您的时速。通常我们家的贡丸买回来，你还没有到晚餐时间，还没下去煮，可能只是那半包一半都不见了。嗯，好吃好吃好吃，一直吃。因为家里的小孩也会吃啊，就可能路过厨房，哦，拿个一颗，他吃完，然后过了几分钟之后，看到还想吃，又拿了一颗，然后那一包就可能剩下一半。所以 Allen 妈通常买这种东西都会多买一些，以防会有这个小蟑螂、小蚂蚁经过厨房，它贡丸就会消失不见了。这不到整包客完我也在喝，太奇怪！哎，原本一袋满满满的，它怎么剩下一些些？继续执行。所以菲菲有什么东西是不吃的吗？不吃的吗？以现在来讲，可能留在大类对菲菲来讲是比较少吃一些啦。啊？对，因为菲菲的肠胃没有得很好，就是油炸类的食物。哦，油炸类的。哦。对。哦，因为肠胃没有那么好，不太适合吃。对。炸类的东西确实也不要多吃，像 Allen 这几天都偶尔吃一下。Allen 这几天都吃比较油，现在嘴巴破了，正在跟 Allen 报复。没事 ，Allen 可以明天去买颗奇异果，可能吃过两天就好了。买一个什么果？奇异果。啊，奇异果，哦。他真的蛮有效的，卖奇异果，拜拜拜。他真的蛮有效的，嘴破吃个奇异果，可能过个两三天，就好了，完全不用擦药。Allen 嘴破也从来没有擦过药的。Allen 知道有些人嘴破是真的破到很严重，会去擦药，但 Allen 都还好。菲菲也是很好，有时候可能喝点水，可能过节他节会不见。菲菲倒是对食物比较没那么挑了。说真的，不吃的，应该说不能吃的，会比不吃的还来得多一点点。不能吃的，哦，对，就是可能要去控制那一些，要去控制量的部分。因为像，菲菲有没有吃过一些很酷的食物？然后继续执行。很酷的。菲菲通常是一个不太特别尝鲜的人。啊？比较酷的食物，就是菲菲对没有吃过的东西，就是不会主动去尝鲜，对，不会主动去尝鲜，因为怕一个都是好，我吃一口，我不想好吃啊，没有人帮我吃掉，哦，就会变成有点浪费食物的感觉吧。确实，像比较酷的食物 ，Allen 会比较喜欢尝试一些新食物，继续执行。只要那个食物 Allen 确定它是安全的， Allen 都会至少想要吃一次看看。例如什么呢？虫啊。嗯？虫 ？bug？ 你说虫蛹那类的？虫蛹，对于虫蛹 Allen 有一个原则，就是虫蛹 Allen 应该会敢吃，但对于虫蛹 Allen 有一个原则，或者是说应该说对于食物 Allen 有一个原则，就是Allen 虽然敢尝试新鲜的，敢尝试新的东西，但是 Allen 对食物的尝试自己有一个原则，就是那个东西进到 Allen 嘴巴的那个时候，它不可以是活的，
的确。就是它不能是动来动去的时候进到 Alan 的嘴巴，Alan 不行。如果是生的 Alan，生的 OK，活的不行，活的跟生的是两回事。菲菲只接受生食，我不太吃生的东请西。注意您的食宿。比如生鱼片，我就很少在吃。对，生鱼片不要太常吃啊。我是尝试过一两次，可是我还是比较喜欢吃生的。像 Alan 之前在那个是哪里啊？一中街吗？还是逢甲？有点忘了，总之就在台中，就有遇过炸蟋蟀。啊、哦，我知道，有点印象。看来菲菲很常去逛那里，菲菲基本上跟家人到台中，基本上都会去都逛。是一中比较多，对。那逢边甲有可一能比摊较少炸一蟋蟀，然后点。对啊，我知道，因为 Alan 家那人边买路过一过，次。啊什么？那谈什时么？候呢，其实菲菲家人买过一次，对。哦，然后 Alan 就买一串来吃，Alan 就觉得还好啊，就是跟那个西哥西虾吃起来很像。菲菲是没有尝试啊，我是不知道。还不错。那时候是在一中街，然后菲妈跟菲菲两个人在逛服饰店，在看衣服，然后菲妈就转身跟我讲说：“你在这边等我一下。”对，然后跟菲妈汇合之后呢，他就拿着一串，我以为是烤肉的东西，拿着回来看着我说：“哎，你要不要吃一口？”然后我就看了一下，等一下，这好像不是肉，然后我就想它说也这是是一什么？种肉啊，然后贝贝就说：“这是炸蟋蟀，你要不要尝试一下？”说可以不要吗？蛋白质诱惑。像那个虫蛹有没有？有些地方是吃生的啊，但 Alan 不行，Alan 虫蛹的话，你至少要煮熟。甚至他们说有些地方吃活的啊，但 Alan 真的不太我行。都有点可怕。或者是像韩国他们会吃你说生的那个章鱼，活的那个章鱼，不只是生的，是活就是小只的那一种。的。哦，菲菲也知道，应该有，还是有稍微看过或者听说对，过。有看过，大概知道。那个 Alan 就不太行。然后 Alan 很喜欢吃生菜，就是，只要那个菜真的是可以生吃的，Alan 都会想要生吃看看。不知道Alan 觉得菜生吃，Alan 是相信一件事，就是有些营养师会说，菜在加热之后，它的营养素会被破坏掉。Alan 觉得 Alan 是有相信这件事情，所以 Alan。请注意像您的 Alan 最食常生吃宿。的青菜，像是那个就是生菜啊、罗曼啊、莴苣啊，Alan 都会来生吃。然后就是还有像那个青椒、洋葱这种东西，Alan 都会拿来生吃。所以 Alan 之前去烤肉的时候，那个 Alan 的同桌的都在那边烤青椒的时候，Alan 已经把剩下的青椒都吃掉了。就 Alan 就会把那个青椒有没有切半，或者是削成一条一条的有没有？然后那个烤好的肉就把它放在青椒上面，然后这样，哦，一口肉一口青椒，很好吃哎。还不错，可是菲菲有家人不吃青椒，所以有一次他们就中秋节那阶段吧，就家人敢吃的会买，啊不敢吃的就你就顶多不吃而已，不会怎么样，对啊，不敢吃就不吃啊。对啊，对啊就还好。然后他们就有一次就是不吃的家人就看着菲菲，我说你在吃什么？说青椒啊，就是他已经切片切好了，然后就拿着一片起来直接啃。然后他就问说：“青椒直接吃不会有奇怪的味道吗？”我说：“还好吧，就不是会有一个，西瓜，不是，西就瓜。是蔬菜的味道一样。哦，好，有人会怕那个味道。”菲菲倒是觉得，我是觉得还能接受啊。不能接受怎么办？你就拿盐巴把它撒上去，挑个味，你就把它吃掉。这是菲菲的做法。这个做法聪明。
其实烤的也是吃过了，就是觉得不像也很好。啊，家人会拿青椒来炒肉，就是炒一些肉丝或者肉片也会。青椒炒肉丝好吃。对。反正菲菲倒是不挑食，对，倒还。错哦，那个出去吃饭就是要找像菲菲这样子的人。就是通常有时候，如果我没有看过的食物，我通常不会想要接触它，除非有一个人尝试过，有跟一个我人说，尝试过。对，就是菲菲通常说，我不会主动去想要尝鲜或干嘛，除非说有一个人已经先可能先吃过试过味道了，然后可能跟我讲完之后，我可能才会有那个，就是才会想去尝试吧，就是说，反正他吃了都吃了，他也没事，那我们该不会怎么样吧？哎呀，那个人家开店在卖的，都不会怎么样啦。大家不会怎么样，只是味道能不能接受的问题而对已。呀、啊，那像菲 A 菲老有，师过请纳注豆，意您的哦，食纳素。豆，纳豆也很好吃。菲菲有印跳象蚤。中有试过什么样的食物，然后自己觉得完全不行的吗？有一个菇类。有它好一像种是菇。猴头菇那一类的吧，就哦，是注它意吃您的下食去，素。就是它煮汤嘛，可是你喝汤你没有感觉，然后菲菲就把它当成香菇，想说味道应该不会差太多吧，它也是一种菇啦。然后就一颗，然后咬了一口下去之后，发现它有很重的中药味，我就不行了。请注意您的食素。对，然后我就从此再也不吃那个东西了。猴头菇的味道的确比较强烈一点，对，比较强烈一点。尤其是有些店会做成有点像罐头猴头菇。罐头猴头菇，它的那个中药味哦，就会，应该说它那个特殊的味道就会蛮强烈的，的确会有人吃不惯那个味道。Allen 其实也吃不太惯。对，我会吃不习惯的味道，就是菇类我都能接受，唯独它我不行。阿菲菲吃香菜吗？敢吃啊，敢吃哦。敢吃，只是没有到很喜欢你。就是有些食物可能说你敢吃它，可是你没有到对它，就是说哦，我每一样菜就是一都要定要碰，有它的存在，对。因那为这样对很不我来错讲，哎，可能就是这样子，菲菲就比那些完全不吃香菜的人强了。靠右。然后使用右边的出因口。为像昨天吧，跟家人去夜市也是，就是飞妈买了一个挂包回使来，用然后右就边的出忘口。记讲我不吃香菜这点，就是他能加可不，他可加右可不转。加嘛，然后忘了说那就吃掉。还是有加了，嗯。但是可是他调味过些事也还好，就像是至 Allen 也少差不不会多像啦，啊，只是说看到有些人哦，整把香菜这样吃下去，Allen 也做不到啦。办不到。Allen 也做不到，Allen 是喜欢就是什么像面线啊、挂包啊加香菜，哎，不错不错。可是如果你要 Allen 这边整把吃下去，Allen 也不行，也没有办法。的确，基本上如果有调味过，应该都还好。菲菲在想，我还有什么东西不吃？遇到才会记得，很多时候都是这样。记得。Allen 还在吗？还在啊，只是 Allen 刚刚。本来要喝水，结果就不小心撞到前面的车，追撞了。没事，我现在什么都看不见，我的网络依然是卡壳状态。哎，我可以去孵蛋，因为它解析度太高了，真的没办法。真糟糕！奇怪，一般而言应该可以调才对啊。
可是 Adam 刚刚看图棋，我没有看到那个选项。不然等一下这一趟跑完来研究一下。你看，从你的直播里面挑看看。因为菲菲上次也是啊，就是他突然跳到画质跳到自动，然后就朋友讲说：“哎，你的画质太高了，我可能看不了，就会卡住，或者他会开始转圈圈的部分。”因为 Allen 这边用手机看这么顺，就看到 Allen 现在正在开夜车。呀，我看到了，现在他恢复正常了一下。那看来 Allen 应该刚才没有听到菲菲问的问题。你刚好刚刚有点那个，使用对，右卡边的住出了。口。哇，出车祸，还要去绕路。好菲菲的，刚刚问让什我么？们再计算一条新的路线。就是 Allen 能不能接受芋头泡在火锅里面？这是一个比较喜旧的问题，菲菲被很多人问过。不会啊，只是 Alan 很担心一件事，就是 Alan 回答完这个问题，然后菲菲就对 Alan 说：“我们不好了。”Alan 曾经没跟事啊，我我想要听真实的回答。哦，这么说啊，Alan 觉得这个问题其实是一个很奇妙的问题，为什么呢？靠因为这个右，问题，然后他只使有用问右边说，的出口。你火锅里面能不能放芋头，但没有讲说你芋使头要用怎么右边用。的出口，因为对 Adam 而言，芋头是一种，就是你火请锅里注面放意芋您的头，但食是你可宿。以有很多种吃法，你知道？前方左那转。Adam 是会在火锅里面放芋头的，没有错。然后，左转。Adam 最常吃的一个。花虫的 Allen 这样吃的一个吃法是，Allen 会在火锅里面煮芋头，然后把芋头煮得要烂不烂，然后把它放在饭上面，然后再加上火锅的汤，然后拿那个芋头泥拌饭，超赞。听起来还不错啊。Allen 曾经在推特上面 po 过这个词吧？红灯。所以菲菲菲呢？不会跟 Allen 不好玩，因为菲菲也是能接受这个点。可是通常是家人也会这么做啊。可是通常是属于你知道，芋头煮下去，然后煮到消失不见那一种。哦，其实那种 Allen 也不太行。其实菲菲是觉得说，我是觉得还好，因为有时候可能真的是，毕竟锅在滚嘛，然后滚了之后可能真的忘记有芋头的存在了，它就不见了，它就跟汤融为一体了。因为菲菲是敢吃芋头啦，我是觉得倒还好。Allen 就在想说，不是，因为那个完全煮到不见，有没有？我们是吃火锅，又不是吃佛跳墙，连佛的跳墙确都不会那么夸张。但是佛跳墙的确靠右，会然希后望右就是转，把芋头煮得很烂。右转。因为菲菲的本能都是食物，喜欢吃偏软性的食物，对。反正就跟吃饭一样吧，菲菲也不知左道啦。转，就是饭只要太干，我就会吞不下去，就是一定要加糖，就那种概念。对，那菲菲喜欢吃锅巴吗？我们已到达了目的锅地。巴有吃过几次，还能接受。
在不知不觉中，我们又跑完一趟了，太神啦！所以嘛，那个副座有驾人，副座副驾驶座有坐人，有没有？整个游戏边聊边开，对，边聊边开，然后就被开单。啊，现实中可能会被拦截，先不要。对，现实中就会被开单，有没有？看看有没有一些比较好的单子。然后菲菲不吃的还有另外一个，应该是算水果了。菲菲不吃凤梨。菲菲不吃凤梨，怕被割嘴吗？是吗？对，算是。所以菲菲也不吃夏威夷披萨咯。凤梨罐头是可以接受的，可是菲菲不吃的原因是因为那时候在菲菲蛮小的吧，就是家人都有跟菲菲欺骗说你要不要吃凤梨，这个很甜，它不会酸，然后菲菲吃下去过了没多久的嘴破，然后菲菲就很不爽，然后再来 就不吃它了。这是一个信任的问题，你竟然骗我它很甜。不知道欸，有的时候对跟他结了心结。可是凤梨罐头是还能接受啊，可是纯的那种整颗的凤梨我真的没有到很喜欢。右转转不过去，请问是路太小了，还是货车太大了？哎，等一下，我看一下，到底是怎样？你是后面卡住了，车厢卡住了。理论上这样会过得去。过了，Alan 真的，Alan 在两三个月前考到了汽车驾照，然后 Alan 就觉得，哇，开大货车跟开公车的人都非常伟大，真的。小客车是比较容易上手的那一种，它已经是很容易上手的东西。对啊，但 Alan 还是觉得 Alan 那时候在开车的时候，就是在考的时候，就觉得还是要全神贯注。然后 Alan 的教练就有讲说，其实他们驾训班有一种人，就是这样讲啊，就是在直播上面讲好吗？但这也算是公开的秘密啊，就是。其实还是台湾还是有一些乡下地方的人哦，会无照驾驶。靠右。啊，的确。啊，那个教练就说哦，他们驾训班有的时候就会收一些，就是其实在家里超会开车的，就很会开的人。啊，因为他们开车都是靠感觉，所以反而哦，因为。在现在的那个什么的驾驶的，就是考照哦，考试的内容哦，有一个是要考场地，啊，场地的考试哦，通常都是压到线就没有了，就会扣分，然后你就出局了，因为70分以上及格，啊，有些线哦，你压到就是扣32分，你就没有了。可是现实生活中，我们在开车的时候压到线还可以桥啊，对不对？
压到现在可以翘，请注意您的所时以速。他们就说有一些学生是哦，在外面开很会开，虽然是违法的，但是他们在驾训班里面常常就是考不过。请注意您的时速。靠左，然后左转。噔噔噔，左转。噔噔噔。呜呜呜！不要闯红灯，闯红灯罚很多钱。哎，能不刹车就冲过去了。真的，快上车，老司机要发车啦！嗯，会跳车。别人绝对没有要色色，然后就会有人说："哈，没有要色色，那我下车。干哭啊！继续执行。右转。啊！看，走错车道。我真的觉得开着货车回转是一个很强的技术问题。真的，真的。对啊，因为像这边家外面的大门，就常常会有，因为上面是一些工厂，所以偶尔会有货车来往。然后，我这回转太强了。很厉害，而且你知道那个有的时候那个路都超小条的，Allen 都的觉确，得 Allen 开小客车都不一定有办法，都不一定有办法开重得新过。计然后算中。他们车子这么大，竟然开得过。而且我在这连接车，就后面还有一个那个类似托盘，你还得把那转过去才过得去。没错，没错。有人说还是摩托车万岁。还是摩托车万岁，Allen 对摩托车，右转。因为 Allen 家对摩托车吼都这么说啦，因为 Allen 爸妈很多朋友都因为骑摩托车过世，左就转。是所以 Allen 家从小就说能不骑摩托车就不骑摩托车。可是车子也有个问题，就是你很难找车位。所以 Allen 就会使用一种对。东西，叫做 Uber。计程车的另外一种，好像是对。或者是 Allen 会使用自己的双脚。Allen 会使走用过自去，己的双脚。应该还可以，自己骑，所以 Allen 其实有，哇继靠，续怎执么又红灯行。了？所以 Allen 其实现在是有汽车驾照，但没有机车驾照。这边是无照驾驶，不无照要，驾哎、欸、车。，no no no no，那我真的没驾照啊！可是我不骑车啊，台我都湾脚交踏车。通还要加强。台湾交通有的线，有的是拿积水换来的，虽然不知道真的假的。只能说。很多事情都应该，都还要加强，那就是慢慢的一点一点改进。有些事情真的是很难大刀阔斧的下去改革。这就像有些人靠感觉骑车骑习惯，你突然给他换了个方向，给他换了个红绿灯，他就会觉得，然后他就开始不习惯。
期待摩托车可以上高速公路的一天。不知道Adam 对摩托车上高速公路这件事情，Adam 其实是倾向反对的，就是车速这么快，然后你是肉包在铁外面。Adam 以前坐过朋友的机车，朋友骑个70，Adam 就快受不了了。就是 Adam 就觉得那个风真的太大了，更何况高速公路要靠骑左。到可能80、100，不知道啦。毕竟 Adam 不是骑机车的。所以，如果真的有那一天，Adam 也不会反对，但也不会，可能也不会支持吧。使用左边的出口。因为有人提这个需求，就表示可能真的有这个需要。但 Adam 不是骑车的那个人，所以 Adam 说支持或者反对，其实没有什么参考的因素，因为 Adam 就不骑机车了。别人都用走的，跟开车。Adam 都使用 Uber，本节目 Uber 没有赞助播出。因为像菲菲是在嘉义那一个区块，他们基本上高速公路应该不确定，可是他会另外架设一个机车道，就是他会把车子跟机车分开。所以这样看起来，其实菲菲也是被载的那一个。就感觉上其实还 OK，没因有为啦起码说你有把这个道路给隔开了，，Allen 只是觉得人外露在那边，然后对。哦，对啦，的风确那啦。么大，那个时候 Allen 朋友骑个70、80，Allen 真的快受不了，Allen 觉得请注意 Allen 您快要的被时飞走速，了，快要被吹走了。这 边感觉差不多。但其实 Allen 没有什么。就是 Adam 没有什么立场去说嘴这一个议题，因为 Adam 就不是骑车的人。请注意您的时速。对，这就是一个需求的问题。如果真的有这样的需求，那我们可以去聆听他们的声音。继续执行。反正只要户户影响，基本上应该都还。知道。因为像菲菲个人，不是属于搭公车这些那一种，继续执行。跟菲菲分享一件好笑的事情。Allen 虽什么？然在最近才拿到汽车驾照，但 Allen 其实在很久很久以前就收到过罚单。为什么？你想哦，Allen 没有汽车，也没有机车，怎么样才会收到罚单呢？那也是 Adam 被开的罚单哦，五道驾驶，还什么？五道驾驶，继不，续执没有行。啦，哦，用我名字，不，还是 Adam 人 Alan 生抛中弃家人的车出门。也不是，Adam 才没有干无照驾驶这种事情吧？Adam 人生中第一张罚单是 Adam 行人闯红灯。然后就被警察看到，然后被抓开了一张单，200块。为什么会没这个经历？其实 Allen 也蛮喜欢搭火车，比起高铁，Allen 其实更喜欢搭火车。火车昨天刚经历过而已。Allen 常常会干一件事，就是 Allen。有的时候去台中有没有？买不到车票，Allen 就会搭区间车一路晃回台北。然后你就可以，你就可以稍微睡一下，如果有位置的话。继续执行。然后，菲菲知道嘎波吗？知道啊。
Allen 有一次就跟咪咕去，Allen 有一次跟咪咕去台中的嘎波屋，买了一只那今天就个命运超跟我长说的走。嘎波，就是很长很长的那只猫虫。然后我们怎么拿回来的呢？没有错，我们就两个人坐区间车，然后把嘎波两个人今天命运跟世抱俗。在那个胸前，然后两个人就坐在那个区间车的椅子上。你都把它对着，然后抱没起有来。没有没有对折，就我们一人抱一边。请注意，您的时速。等下，这样不会不好走路。啊？这样不会不好走提路。起直没有，行。我们就是坐在椅子上，要坐四个没有，我小说你车。们在走路到在走路的那个阶段，哦，是离走路开的那时地方的候，时我们候。就是一个人，就是我们就轮流抱啊，就我可能抱一下，然后再换他抱一下这样。被坐那四时个候碰小到时的他，火车，只是还感是觉那搭高铁。有点麻烦，就不打算买它。毕竟菲菲的娃娃已经足够多了。哦，哎，人家有很多娃娃。搭四个小时的火车，还是觉得搭高铁好。高铁贵啊。可是 Alan 其实很不喜欢，就是不知道 Alan 不喜欢高铁的感觉，虽然很快啦，可是因为多数时候 Alan 都不赶时间，多数时候 Alan 都不赶时间。跟菲菲差不多，菲菲搭火车其实也是区间车，就晃着晃着，然后一路晃回中国，就也还好。Alan 之前有一次。哎，这有一次要去台东，啊，不是，那一次是要去哪？哦，那一次要去屏东，然后就跟 Alan 的同事一起从台北坐自强号，直接杀去屏东，要坐6个小时，5个多小时，哦。但其实也还好，坐起来体感其实还好。然后最可怜的，也不是最可怜，靠就是右，最，然后就使用是右边我的们还出在口。火车上那边处理那个到屏东要弄的东西。使用右边的出口。因为像菲菲上一次好像有跟 Alan 稍微提过，就南港那一种，然后你就跟我提到。哎，火车上有一个也是 cardboard，但是比较小型的展览的。哎，对，然后那天就有看到它，对有一只大嘎波。啊，对啊，有看到它。Alan 跟咪咕都是嘎波的死忠粉丝。菲菲倒是还好，虽然会觉得它很可爱，可是不会怎么讲，就是不会去收集太多相关的东西。Alan 在嘎波身上已经花了可能快1万块，应该超过。靠左，菲菲的嘎波怎然么来的？后继好像都续是直被行。送的比较多，菲菲被送就嘎是可波。能会觉得说，哦，你喜欢猫咪，那它好像继也是续猫的直一种嘛，行。然后就会想说，就会给菲菲看完，严你格会上来喜欢讲，它应该是虫，不是猫啦。它是吗？对，猫虫，猫是形容词。它猫是是形一容个词。有耳朵的虫。哎，它有6只脚。很可爱，对，因为菲菲的朋友周边就有是也是咖啡的，然后就会想说，啊，不知道送你什么，那我就以我喜欢的跟你分享啊，我是觉得还好，那菲菲就有是很也喜是欢一什种，么吗？菲菲很喜欢的人是什么？很喜欢的娃娃，或者很喜欢的角色？色倒是比较少一点，娃娃基本上好像蛮，蛮杂菲的，菲对猫有偏爱，对，可是还是大部分都接受。
那菲菲有 IKEA 的鲨鱼吗？哦，有啊，在学校。菲菲有一只 IKEA 的鲨鱼，你要猜猜那是怎么来的吗？也是朋友送的吗？不是，不是，不是，是那时候在，就是好像是学校的一个展览吧，然后就是要我们拿着，就是你只要签名，然后进去，就他不用买门票，就只是以你学生的身份去签到，他就给你一张抽奖券，对。然后那他你的抽抽到奖的鲨方鱼？式是很像抽红包的概念，嗯。对，你就是抽奖券给他嘛，然后他就直接看，就给你一个，给你一排的那个像红包袋，你就随便撕一个下来。然后菲菲就想说奇怪，为什么最底下都没人要扯他？然后我就扯一个下来，谢谢。大鱼一只诶，哇，鲨鱼汁不也错中午哎！拍，可是他被烘衣机的那个贴完口胶，烤焦的鲨鱼，QQ，对，因为他太大只，那就他就被那个，因为烘衣机的那个铁网太久没有清的关系，他可能后面有卡一些，那个就是跟烤肉一样，就是会有点灰灰黑黑的那个东西上，然后就烤焦了。烤焦的鲨鱼，而且摸起来还是脆的哦，超级新的感觉，这还变成粗糙的感觉。鲨鱼是洗干净的，可是它的身体某些地方有点烤焦的痕迹。焦鲨鱼。对，没事啊，菲菲的娃娃机。然后那时候是因为菲菲在学校是跟室友住在一个房间，对。然后菲菲洗完之后就回到宿舍说：“我的鲨鱼烤焦嘞。”然后另外一个去洗澡去洗衣服的，也是带着他的抱枕去洗。然后下一秒，烘衣机出来，谢谢我的熊被烤焦了。他的熊也烤焦了，就是一个，就是身上会有一个烙印，你知道吗？就很像是，就很像是你在烤肉的途中，你把那个鱼放在上面烤，然后翻面过来那个感觉，就是一个很网有子的画印面。贴。菲菲形容的很有画面。对。没事啊，至少它没有着火，不然我感觉到红衣有点可怕。Allen 很少用烘衣机，Allen 家以前有烘衣机，后来就是太久没用就坏掉了，然后就没有再用。啊，刚好因为 Allen 家楼下有一家就是专门那种洗衣机的店，自助洗衣啦。哦，刚刚在空分校，就我自大助概知洗衣道。店。然后他就有那个超大台的烘衣机，然后 Allen 爸通常都是。如果冬天有洗棉被什么的，就会去烘。请注意，变得比较时快，速。因为菲菲主要是第一个是没有地方晾，因为晒衣服的时候可能多人在用，就会原本刻你嘛。只能晾少量的衣服，对，所以另外一半衣服可能就直接丢进去烘，比如说请毛注衣意那些之时类不能速。烘的就用晾的。然后那时候菲菲不知道，因为那时候那只鲨鱼刚抓回来，第一次洗，然后它非常的安全，什么事都没有。然后后面有一次跟着衣服一起烘，它可能体积太大，它的尾巴直接贴在那个烘衣机的网子上面，就一个烙印出来，就焦掉了。对，就掉了。然后它被洗过几次之后呢，现在有点尘土不堪。啊，你没有丢洗衣袋。可是它会变得比较不容易干，所以后面还是觉得算了，还是喜欢用晒的比较安全。Allen 都是用晒的。然后那时候菲菲的一个室友就是说，不然这样啦，我送你一只鲨鱼好了，你直接把那一只换掉了。可是后来也没那么做，就想说，它也没有怎么样，只是摸起来的质感粗糙了一点而已。好像也还好。对，也还好。对。然后后来有一次是菲菲就拿剪刀，就跟他说：“不然我把它修饰一下好了，就是稍微把它跑掉的那个地方，把它稍微剪请掉，注其实意就时好像也速。很好。微微的动手能力感觉蛮强。菲菲基本上针请线注模糊一意你点的点。时速。A 的弄就饼干。都很懒，
些人都很懒。这就跟有时候请像注意您的时猫咪的速。家人，有时候衣服可能勾到破的洞啊，就会两个贝贝，你们都顺跳便帮我补过。一下。A 的很多衣服都破了一个洞，然后咪咕有的时候就会说："哦，怎么破成这样子啦？"然后破成这样子还在穿，请注意您的时速。然后应该欢迎来。A 人就说："就懒得去换呐、啊，不是不想换，也不是省钱，就是懒得换。就觉得我们先穿着，就先穿着。请然注后意，要这注意句，穿也可以。然后这句就先穿着，就可能讲了3、4年。扫墓的话，家人大多都是，菲菲的外婆那一个区块的，就是可能以菲菲来讲，你要叫阿周那一辈的，可是菲菲倒是没有去过，至少我只去过宁古塔区的祖师，可是菲菲都不太进去，不知道。家里的处理方式不一样，像 A 人的爸爸妈妈就会比较会希望说，A 人长大了要知道这些事情。确实是没错，可是菲菲也不清楚，就是有的时候通常，他们有的时候就会开始讲说："哦，啊，够贵，再过几年就换你。"换你来弄，像基本上家里的拜拜仪会，我会稍微提一下，有可能说哦这个。今天，比如说可能拜可能土地公，或者是拜一些其他的神明，可能有些东西可能有差别。比如说有跳些蚤。神不拜，你要用素的，或者说你可以用荤的荤顶。对，就是你要懂得去分类。就是家人可能会稍微跟菲菲多，就稍微提一点，他们说今天是可能拜土地公，可以放水果，或者是。可以摆一些荤食之类，就是没有特别去地基主喜分。欢吃鸡腿，对，真的，一腿便当，看久屡了就试是。不爽。地基主喜欢吃鸡腿，对，然后拜提公的话，就是比较传统一点点吧，就是很华老那种。而且可是。Allen 认识的地基主有没有口味都不一样？Allen 有听说过喜欢吃炸的鸡腿的地基主。也有地基主是喜欢吃烤的，卤的吗？也有喜欢吃卤的，口味都不同。我们家都是用炸的那一种。啊，就是，炸的容易买啊，对，去肯的德确。基买有没有？我们家从来都是买便当店的，哦，便就当店也或有。者是直接，或者是直接买一个那种，就是有一些快餐店，可能有一些鸡腿饭啊什么之类，就是直接买回来。A 人家如果要拜地基主，A 人妈的做法就是那一天去买菜的时候，因为 A 人家有的时候就会买那种剁好的鸡肉，那 A 人妈就会跟那个摊贩讲说："哦，你帮我剁开，但是鸡腿不要剁，哦，啊不要剁的那个就拿来拜地基主。"怎么办？使用右边的出口。其实也是要记住很多事情，因为每个都请注意您的时速。每个都有细节啦。像如果是像一般，如果家里有生小孩请的，注意一您的定时会速。拜那个叫什么？好像叫晨报来着吧？
就是专门就是顾这一个房间的神明，然后有时候可能家人就会有可能买一些螺蛳米糕那一类的，然后回来拜，这也蛮特别的。很多都有各地的风俗啊，像南部北部就差很多。使用右边的出口。南部分是不清楚的，因为地理位在中间，所以基本前上南部方跟北右部转。是没有什么接触的，所以我是比较不知道。右转。不是，所以就是看大概看家人怎么做，就稍微记一下，对。啊，对啊，再过几年就换我们喽。就是基本上像家里的拜拜，像基本上的每天早上起来，你能拜个祖先，拜个什么，其实都是费爸在处理。菲菲都是属于负责消灭那一些食物这种，就可能拜拜完那食物，除了熟食以外，不然饼干那里没有人会想要吃，就都菲菲在吃。这件事情很重要，好不好？对啊，对啊，就是变成我的变成我的粮食。像 Alan 家，其实因为 Alan 很常不在家，所以其实 Alan 爸、Alan 妈现在拜拜都不敢准备太多，因为我就不在家，啊，Alan 弟也不在家，Alan 弟在外面念大学。所以他们现在拜拜都拜得很简单。跟菲菲差不多，菲菲也不常见的，因为大学都住宿。哦，警察，继续执行。按警察喇叭，一八看警一人就察，被拦截。不会啊，八警察不违法。反正这就是台湾比较传统的习俗了。就是稍微就是那边虽然也是没有到说很去研究什么的，就是大概就是还是就家里怎么做怎么人看听吧。就听，就是照做而已。对，家里怎么做对怎么啊，看。可是不会特别去迷信或干嘛，就是还好，就是可能对啊请就。注意您的时速。就能遵守的就遵守嘛，就是前不要方去左转。惹事，这样不就还好？左转。可是有的人会，有的是属于那种就是，就是不会去特别去拜拜那种类型。有的人是属于就是啊，当平常日子在过，就是不会想那么多。A 人是觉得都尊重啊，那个要拜前方左也尊转。重啊，不拜也尊重啊，就是这样子而已。因为有的人可能是只属于就是，左应该转。说有的人是属于只拜自己家的祖先那一种，而其他的就可能是注意那么多吧。啊，对啊，对啊，然后还有基督教、天主教的也是尊重。对啊，的确。我被逗完了，我被逗完了。左转冲过来，前方右转。明天 Allen 还要去参加活动。要去参加右转。一个什么一个庆典，然后有办市集，然后也要去参加市集。听起来蛮特别。靠左，然后市左集有转。很多好吃的东西，也要去吃好吃的 OK。东西。那是左转。外带我也要。外带嘛，不一样。能外带的品项可能不太多哦。
请坐下来。因为都是熟食类的，凉掉就不好吃。对，确实。菲菲对事情通常请都跑看台中比较左多，转。都怎样？就是市集那一类的，就是菲菲都是跑台中比较居多一点。左转因为后。那时候刚好是，应该说菲菲本身的科系就是不是普通科那一种，对，右转。所以就是会为了学校的专题或者是一些考试之类的，老师就会要求你们就说。你要啊，去你们市台中集。有市集啊，不然去看一看也好。对，就是多见见世面。然后那时候高中阶段吧，基本上有时候散步不是，或者是隔周假日，有可能就约几个朋友，就说要不要去台中。然后这就搭着公车，然后就去。对啊，可是那时候菲菲一开始其实对市集是没有到那么熟悉的，也是从高中开始的，你大概知道后面台东这个地方。哎呀，Allen 也不熟悉啊，Allen 也对，是高中、大学我才开始熟悉。的确，就是你可以找到很多的，你可以看到很多，就是有一些是在生活中可能没有见我过的们东已抵西，达了或目者的说地。它的外就是它的整个造型，可能跟你想象中的可能比较怎么讲？比较特色化一点的，因为像那个时候，菲菲就看到一个蛮特别的，它是一个螺丝起子，可是它把螺丝的那个头的大小，它就把它融入在一个罐子里面，对，然后帮它做一个造型，就是变成说你螺丝起子，你可以随就是看你如果说到今天这螺丝偏小。你可以直接把它换头就好，你不用再去买一把新的螺丝起子，就是蛮特别的啊。Allen 好像有看过类似的做法的螺丝对，起子，但那种螺丝起子很贵贵。都设置好真了，的真的我蛮们出便发宜，吧。怎可是么就回是比事？较方便的。啊，不然依照以前来讲，可能那螺丝起子那拼头可能要买个1、2把，啊，十字可能要买个好几把。因为识字的有时候电脑什么的那个大小不一样，像菲菲家真的就是一盒螺丝起子，各种大小都有。Allen 也是，都是买那种一盒的。而且一盒的其实很便宜。哦，对。A 人缩小了，等一下，因为 Allen 在拿东西。Allen 在拿东西。Allen 的笔电没电，所以 Allen 现在要拿手机来看聊天室，不管有没有人聊天。啊，不过 A 人通常，菲菲今天打算几点睡觉？应该等一下就睡死了，12点多左右，因为刚刚有吃了感冒药。感冒还没好。没有，菲菲是那一天，可能前面几周比较累吧。菲菲通常是不熬夜，可是基本上就是上课都是一天下来的那一种。左转。就是回想高中时期，每天都是满的。你现在陪 Allen 开台到12点，然后说不熬夜，有点说不太过去啊。12点还好吧？原来12点不是熬夜。菲菲的室友比菲菲更会熬夜，他们都是早上6点睡觉太恐怖了！啊，几点上课啊？的。这就可以讲一个故事，就是有一天。礼拜五那一这里讲这礼拜的好了，就礼拜四那一天，因为菲菲本身就是可能是感冒药比较早继睡，续执行，菲菲就可能十然二点后多就左去转，睡吧，然后楼下有2个室友，右转。然后就是他们还在玩，然后隔天我就问说啊你们几点睡觉？他说
一个说，一个高手说，哦，我是6点多睡觉，然后第二个说，啊，我然后6点才睡觉，那他们几点他起直来？接从他直接熬一天早上哦，那天我们是9点的课，所以他大概8点，大概4、50分起来，差不多，好猛在环哦！形交叉路口好右狠，转两个出口。然后我就觉得说，你们这两个人真的是日夜颠倒了。没有这个比日夜颠倒更夸张了啦。像确咪实。咕现在就是比较日夜颠倒，就是使用出口。咪咕现在都是6点睡，然后下午1点或2点起床。靠左。那、啊、这样子也是有睡满8个小时，但是你他就说是，平日吗？对，平日。这边是看不到了。啊，因为他都咪咕都1、2点开台的，哦，因为那时候菲菲可能已经休息了，所以菲菲可能不会使看到用咪咕左开边的台。出口。的确不会。那就跟菲菲的一些朋友一样，他们都在很奇葩的时间回的，比如说凌晨3点那个时间段，然后有一次吧，就跟我讲，如果开台，你怎么没有出现？然后就看他开的时间，凌晨3点，那时候我都睡死了。咪咕就跟 Alan 分享说，其实凌晨3点，就是咪咕就跟 Alan 分享说，其实4点跟5点看的人比他想象中更多。咪咕有一次他的台有20几个人在看，然后我说哦，真的有这么多？啊，那是什么时候？他说早上5点。然后 Alan 就说啊，早上5点有20几个人在看。神那奇，夜班夜那继个续执夜班行。的那一类，可是应该也不一定，可能有的可能是早上6点就要上班的那一种，然后可能就可能醒来，手机打开就看东西，也有可能。是的，也是有。对啊，因为像有些比较熟悉的，像物流那一类的，或者说。就是可能送货类的、货运类的，可能真的比较早一点，可能5、6点，真的就上班时间。老了就无法熬夜了。A 人熬起来，请今注晚不意一睡定了。的时速。不要啦。那 本就我跟你讲，我现在真的感受到的，其实不是没办法熬夜呢，我还是很能熬。但我现在感受最明显的是，我现在食欲变很少，我现在食量跟以前食量差超多的。我以前 Allen 以前是可以吃完，就是去那种拉面店点大碗拉面，然后还可以再加面的人。但是现在 Allen 连一般的拉面都吃不完。可是重点是吃的比较少，还没有比较瘦，真的是很哀伤的一件事情。请注意您的时速。然后菲菲是正好相反，菲菲菲菲吃。是本身就真的吃不多，大概一碗饭就可以满足我的食欲。可是有时候是到了好像高中那个阶段开始，不知道为什么，可能食欲被打开了吧，就是会稍微能够吃多一些些。对，可是有一次肠胃发炎请之后又注回到意原您本。的时速。就代谢下降，真的代谢对啊，下降。真的会。你要去睡，明明天天要出出差，差好辛辛苦。苦了，继续麻执雀行。晚安，明天路上小心请啊。注意您的时速。我们也可以说到自然醒。Adam 明天大概8、9点要起来，但其实8、9点起床对 Adam 而言已经算是自然醒。拜拜啊，本就拜继拜。续执行。菲菲也差不多的时间了，因为上课差不多，都是9点的。请注意您的时速。
那这边好奇的问 Alan 一个问题哦，请如果说。假日没事的话，Alan 都几点起床？你要算第一次起床，还是起床然后就没有继续睡的起床？应该是说就是如果是睡醒的那个起床的话，Alan 通常都会在六七点起床。可是 Alan 会在六七点起床之后，滑一下手机，然后再躺回去。再收回去。对，然后可能8点或9点，甚至10点才起床。如果那天没有要做其他事情的话，然后，那运费是这样。对请吧？注意您的啊，如视果速。天气好，Alan 就会想说，不然就出去走走，或者是去找朋友喝个咖啡。啊，如果天气不好，就会继续躺回去，或者就在那边滑手机，或者是看影片。啊，明天是因为要参加活动，所以7、8点就要起。的确，有事情会比较多。在环像形通常交菲叉菲路在左宿右舍第的二话，格以出四个口，人来讲，早上菲菲可能有十时候元出八点口。多，可能会自然的醒来一下，对，然后看到四周，哦，他们还在睡觉，然后可能拦着拦着又睡回去。对，当周遭的人都还在睡觉的时候，被窝很舒服啊，被我们说很久。这菲菲不是的猫的宿本舍性吗？是几个人一间呢、4个人，那你四就个是人会四个吵上架下吗？铺的床，请嗯，注不意会，您的时不会。速。我们都是当家人在相处的，所以是还好。就是会，可能有时候会有一些争执，可是我们不会吵到隔夜那一种，就是不会去冷战的那一种。就很讲请开，然后注就好了，意您的时速。就是比较不会打架。四个人虽打然架，说要打可以打，会拿抱枕起来打，就是不会动手那种。枕头战。对。要不然有时候更扯的就是自己的床不睡了，硬要去睡别人的床，就很奇怪。别人的床比较香啊，就跟别人的饭就是比较香一样。明明就是同一份，就是明明就是同一个口味的便当，爱、啊、就在夹别人碗里面。就是一定要吃遍的，就是那一口。没错。啊，明明我们都是炸鸡腿，你为什么要抢我的鸡腿？啊，不然我的鸡腿给你吃嘛。这是一个很奇怪的逻辑。可是他们通常会帮菲菲消灭菲菲不吃的东西。啊，菲菲不吃什么？菲菲刚刚不是才说菲菲不太挑食？对，可是有一些东西是生的，我就不会想要吃。就哦，是生比如的。说有些菜，他会附沙拉给，可是菲菲就不太喜欢吃那样的哦，东西。所以菲菲的生的也不喜欢吃，是连菜的生的即都不兴太执吃。行。对，就是他那里的生菜，就是只要有一些就是味道前上不方能已接跳受的转，话，贝贝就会比较没有请到很注喜意欢，您的时速。而且还是属于那种就是可能简单的川烫，就是烫过，可是没有调味过的那一种。右转。对，啊，菲菲室友有一两个是会吃那种生菜沙拉，我说你就给你们吃的。他们就直接二话不说就拿走，然后吃掉。然后像就是我们其实算是有点像是会互相分享吧。就有时候可能学校的便当，可能有的人就觉得说，可能有我不喜欢吃的菜，然后你能够接受，那就是你帮我吃掉它，就是总比把它丢掉来的好吧？当然，对啊，请像注意您另的外一时个室友速。是属于不吃茄子那类的。然后也不继吃续那直种烫行，过的番然茄，后右转，哦，对，然后我是能够接受，不吃的右饭我把你转。吃掉，大概是这样，所以也是不太会吵架啊，是有时候可能所会以觉得嘛，好像在互相蹭彼此的便当。不，所以嘛，那个交朋友就是要交那种。吃不喜欢吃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朋友啊，
这样子才能互相帮忙吃不喜欢吃的东西呀、啊，对不对？喜欢吃三色豆的人要跟不喜欢吃三色豆的人交朋友，这样子你才能吃到更多三色豆啊，是不是很有道理？菲菲是吃的，不是还有。所以菲菲就要跟喜欢吃生菜的人当朋友右啊。转，然咪咕后出继现，续直行。咪咕出现，哦，差点就撞墙了。哎，咪咕，继续直行。啊，副驾怎么不是你？啊，改天就是你了。啊，你伫外口无闲啊，对不？啊，好啊，完了，凉了。Allen 回家要跪算盘了。Allen 回家要跪算盘。啊，咪咕到家了吗？跪主机板。跪主啊，机板，是不是该跪榴莲？没有主机板比较痛，真的。因为主机板的尖刺更小。啊，塞北鬼，刚到没多久，欢迎回家。你看我的，你是看到我开卡车，然后说我们去澎湖不要开车吗？这是卡车呢，卡车开派赛啊。大卡车较歹驶呢，一样哦，你要确定呢。重新计算中。我们搭船，一样会先撞到的样子，不会啦。Adam 安全驾驶，你看 Adam 有打方向灯。而且你可以问菲菲，Allen 都没有翻车，只是有安全超驾速驶，安全驾驶。安全驾驶 ，Allen 有打方向灯哦。前方右转。Allen 还会开大灯哦。右转。安高全。速驾驶。没有啦，没有安全驾驶，别人开的安全。咪咕平你常说 A 人把马路当赛道在开？不要在咪咕前面讲这些。咪咕平常都是开麦块，菲菲有空也可以来跟我们一起玩麦块啊。可是菲菲没有麦块，请注意啊，您菲菲没有麦块啊。对，我很少，我比较没在玩。前方可以去左买转。哦，不是啊，我刚刚只是在跟菲菲分左享转。说，你都是在凌晨开麦快台。然后，菲菲的室友也跟咪咕差不多的作息，不对，菲菲的室友更夸张，睡更少，好扯，好恐怖。哦，菲菲说他没有麦块啊，那个是，哦，就菲菲刚刚说，Allen 都把那个高速公路当赛道在开，可是货车办不到啊。货车办不到，no no，没事没事，是没有，Allen 是安全驾驶。到那个限速再开的，对，照限限速速。多少我开多少。限速多少就开多少。限速110就开130，不是，没有没有没有。好你看像我不现在太开对。86而已啊，对不对？我开86，多安全。87了，87不能再高了，88、继续执行。89。为什么我想到某游戏画面？没有，不是那个游戏，我们现在在开。我在开真八十车，八，八十八，八十八，八十八十八。八十八，八十八。现在哇，是你要跳到恐怖游戏去了。
没有啊，路肩是开放行走的啊，对不对？哎呦，你给我超车，我给你扒，我给你扒。那 Alan 会玩恐怖游戏吗？Alan 不太能玩恐怖游戏，Alan 会做噩梦。请注意您的时速。在这个森林你下去可能不用睡。对啊，玩下去我就不用睡了，除非那天咪咕陪我睡。不对，如果咪咕陪我睡的那一天，我玩恐怖游戏，理论上咪咕也会看到，所以我会跟咪咕一起。Adam 会跟咪咕一起做噩梦，继续然前后两个行。人可能会轮流在那边推脱说："你去关灯啦，你去然后，如果半夜起来想要去厕所，两个就拉着另外一个”去。对，就是说你陪我去尿尿好不好？Alan 起床，门口顾一下。这就跟菲菲死候很像啊！我天晚上不睡觉看恐怖片啊，然后我就继强制续被飞叫醒行。啊，半夜3点多说：“哎，米菲，马菲菲，陪我去一下厕所。”我想说，我就在床上，你还把我拉下床，还叫我帮你顾厕所，什么意思？Allen 小的时候其实很喜欢看一些灵异片，可是 Allen 就又怕又想看，你知道吗？就是 Allen 小时还候就是是，水银龙。没有，不知道菲菲知不知道，就是。有一部叫做什么，那个什么，继续执行。不可思议的世界，还有什么太阳旅行团？太倒阳是旅没听行过。团他们就是专门会去出外景，然后去拍那种鬼屋，或是拍那个，啊，探险类的那种。哎，姑拜拜，姑去打什么？姑去打梦唤醒祖先。然后就会去拍一些灵异故事，啊，他那个灵异故事就会把整个脚本弄得很诡谲，就很恐怖。然后明明其实可能没有什么鬼，可是你就会被他吓到。你说那个氛围，对啊。因为像菲菲这个恐怖游戏是也是既害怕，可是又会想，就是气氛类的可以的，可是被追着跑脑就会比较刺激一点。像比较继常续执见行。的就是返校跟返院，虽然说有被推着玩，可是我没有选。还有 Alan 小时候都是会看卤蛋实况的啊，然后卤蛋有的时候也会实况恐怖游戏啊，啊他实况完我就会做噩梦啊。请注意您的时速。反正这边倒是比较还好，只是有一次，那时候刚好在宿舍，然后四个人都在场，就是半夜11、12点，然后一个就很无聊，他说：“哎，有没有不要看恐怖片？好吧，应该说惊悚片那一类的。”然后我们就说你要看，然后请通注常都意是您看的台时湾速。那一种，对。就是你明明知道它可能是一个请效注果，意可是您你还的是被时吓到。速。然后那一个说要看的，就是晚上睡不着的那一个。然后其他三个人都没事，然后我睡着了，他就默默地把我叫醒，说：“哎，菲菲陪我去一下厕所，我怕黑。哈哈哈！哎，其实”就很搞笑啊。小的时候其实都很怕啊，像那个什么《胆小狗英雄》，对小时候的 Adam 来讲，其实是很恐怖的卡通。你好像有看过，但只是继没有续很，执行。对，有短时间接触过那一个动画，可现在它好像不见了。啊，就是对啊，现在小朋友都看不到我们以前看的很好看的卡通。可能剩下日本那一些还在吧，什么哆啦 A 梦、樱桃小丸子哪里都还在，蜡笔小新。差不多就要休息了，我们还有700多公里，好远哦！继续开，继续开。继续开，继续开。阿爸，你标个130哦。刚刚飙过了，我不知道菲菲刚刚有没有看到，
刚刚跑路间，结果有一台事故车在那边，然后就撞到了。我可能需要换个回放，因为我腿现在是顺一下停一下，顺一下停一下。啊，咪咕不见了，咪咕不见了！刚刚忘记问咪咕说到底顺不顺？可是理论上，它可以这么顺畅的听到我们讲话，应该是很顺。啊，他要杀猪了。没关系，A 人到时候还会把存档放在 YouTube 上。今天我们应该是没有讲什么不能播的话了。应该没有，你好啦。菲菲有开 YT 吗？现在呢？我现在是开图形，我 YT 是没有。那，啊，你有开吗？就是你我有现开在频是道吗？YT 的频道有啊。那，啊，你有打算说 YT 频道放什么？现在的话，通常都是放图集的影片部分，就是流程的部分嘛，对。然后还有一些比较之前的，就比较私人的影片吧，也是多少有，就是可能学校的一些微电影啊，一些之类的作业的影片。都是它都大概都是那种不公开类型的，所以还使好。用右边的出口。没有，我只是想说，到时候上传的时候还可以标菲菲啊。也是 OK 的。今天推特就有标。再说一件事情，我推特的账号不见了。电脑的推特，他的账号在我某一天更新电脑的时候，直接登不回去了，不知道为什么，那，啊，手很机还神能奇。用吗？手机还活着，所以我现在就很麻烦，开了个电脑。你就只能用手机的？对。哎，啊，你是忘记账号密码还是怎么样？不是，它是等于说，它整个的，靠左，不知道为什么，然反后正就是请细致行。你推特明明说用户都是正确的，我就看着我的账号设定一边打，它就是读不到那个东请西。细致然行。后后来连手机的验证码都搜不到，看我号码都没有错，你怎么连个验证码都没有？然后奇就等怪了了。好几天，对，啊，写客服，客服写的也没有什么意义，就没有反应。那一天，菲菲才发现哦，要不我的推特没有绑信箱，所以那天验证信箱的时候，他直接开了一个新的推特给我，然后那之后他就不知道为什么就回不去了。那你要不要创一个新推特啊？然我后，正在努力，看能不能把它还原回来。如果不行，就真的就是开一个新的账号。然后赶快把之前的东西都再传回来。就是主要就是比较麻烦一点点。Allen 是同时都。Allen 是同时经营了好几个社群账号，所以，你说，Allen 有经营那个叫 Master 的，有机会菲菲也可以在那边创一次账号试试看。Allen 就是两边都会 PO，所以 Allen 其实完全不担心，要是哪边的账号不见了怎么办？因为我另外一边都有备份，两边要同时不见的机会应该很低的确，没事啊，这手机还活着，我还可以发文，这也是也好。因为其实，在上一次更新在电脑来修的时候，因为那天想说电脑怎么感觉可能背后一些东西软体程序在运作中没有关掉，然后那就把它更新一下，只、就是把全部关掉之后，然后那时候就是忘了登出账号。我说奇怪，我的退去，我的 Google 都回得了，就唯独推特回不了。真糟然后糕！那一次花了快半个小时把它搞定之后，终于还原回来了。然后这次更新完，
真的感谢电脑，推推又回不来。然后他连密码现在他也改不了，因为他原本的密码他现在读不到那个东西，就是变成你没有这个用户可以用，就很奇怪。然后手机的验证码也没有任何消息。对，密号码是正确的哦，它显示的手机型号也是对的，可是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读不到那个讯息，就很奇怪。大概试了有3、4天吧，然后好吧，算了。再过一两个礼拜吧，还再过一两天呢、对啊，就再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别的方法可以把它救回来。啊，不行的话就先靠手机活一阵子吧。可是至少我的同学有回来，就还好。？Allen 是随时都有在 UB 啊，就是 Allen 随时都会在想说啊，要是某个账号被封掉怎么办？我有的的确会，像推特有的就不会，他有时候会不知道为什么就把你给删除了。对啊，所以给菲菲一个参考，菲菲也可以去试试看，在 Mastodon 上面，就是 Allen 在经营的那个平台上面，也去经营看看，它的模式跟推特很像，可以参考。可以去摸索摸索。反正他那个平台也不用钱，去注册又不会少一块肉，对不对？的确。就去试试看。大不了就是，你可以先把你推特上面能够备份下来的文章，你都可以先转到那边去啊。Allen 在那边也菲认菲识都很是多你还 VTuber 朋友。推特是有备份，所以大概是知道，只是我没有试过。反正就是一个很神奇的结果，就是明明在联系的时候没有清除账号的所有东西，账号都在，然后奇怪，为什么我的图形回的，推特就回不来？请注意您的时速。还有他的个性的，我就是不想配合你，你拿我怎么样？有时可候遇是到这也种无事法，情，真的很气人。的确。可是我很庆幸的是，我没有把手机的账号登出，帮我再见。因为菲菲基本上会习惯性的留密码，可是他就是把我手机读不到那个用户。我连我的推特的那个使用者用户都登不进去，就很奇怪。或许用手机发个文问问看，搞不好有人有类似的经验。因为菲菲大概是问过身边的一些朋友啦，他们大概也是觉得，也觉得可很能奇遇怪过吗？是遇过，对，可是有些是可能真的忘记那时候怎么回来的。因为上一次也是这样子回来的，也是真的重新换一个密码，然后再去验证一次用手机嘛，去复他验证码，然后这样分用。啊，这次是验证码都收不到，这整个就很奇怪。可是推特重办，我觉得是小事情，是还好，因为毕竟你没有开营业模式，你没有那些收入不影响就好。可是突袭的话没办法，就突很袭麻不烦见我就再见，请注对。意您的而且时突袭的速。收益的话，那时候申请超麻烦。哦，对，那个菲菲已他经全过部都审是英文核的了。哦，非常的棒。然后我直接叫我朋友救我，然后快来帮我解决，看怎么办。请注意您的时他充速。当我的翻译。不过也是恭喜菲菲有申请过，Adam 都还没申请过呢。对。请注意您的时速。旁边有警察，有警察，A 人赶快我付刹给车。他可能，
超速给他。不能冲过去啊，会被罚钱。冲过去吧，哎，No no。这个时间大半夜没车，不是该冲一下？请注意您的时速。No no no no。等一下，咪咕就跑出来说：“吼，还在想说安全驾驶。请注意您的时速。不过飞飞开车的频率，基本上就是看时间行那一种。哎呀，Allen 跟你说，Allen 从去年7月以后到今年的1月都没有开台，就是 Allen 去年一，Allen 去年7月跟皮卢可播完之后，就休息了大概4个月到5个月吧，都没有开台啊，都在当 V Twitter，都在推特上面发文。1月多过年的时候才有开台写文章啊。飞票现在是差不多了，前面有试开过几次，主要是想要看操然作后了，使用右熟悉边的一车下。然后道。那之后到除配信之前那段时间就是空着的。对啊，除请配使信用之右后边的车道。的，好像那一两那一个礼拜或那一两右天吧，转。就基本上也是没什么配的。对。其实我觉得 Allen 觉得开台是一回事啦，啊，重点是说你的 Twitter 或是你的社群账号要持续保持活跃啊，这是一确个很实大的是重没错。点。Allen 的 Twitter 就持续保持活跃啊，你看现在12点半了，对不对？Allen 等一下就要 po 美食文。好坏哦！人家 N 跟另外一只猫应该是一样的类型，都是发食物类的那一种。你说什么疯子吗？就是那一只头发淡紫色的猫。对，那只猫那吃的东西都很高大上哦，真的，欸！我没有要臭它的意思，但就是它每次 PO 的都好好吃哦，看起来好好吃。它呈现的那种都是那食物品质比较高一点 Allen 都随便吃。我是菲菲，倒是比较少发食物类的东西，因为都有时可候以就是，啦，每个人的对，选择不就一样。这比较少。每个人选择不一样。Allen 单纯只是当时在想说，如果要发废文，要发什么废文？然后想着想着就想说啊，反正 Allen 平常也是常常吃东西，那就发食物好了。因为 Allen 不像其他会师，像菲菲有能力画图了没有？菲菲就可以画一点小东西 po 上去。的确，可是有时候真的最近比较少。对啦，但是 Allen 的话就没有啊，Allen 就会发食物为主，对 Allen 而言发食物最方便。是没错吧？反正主要就是有一个，至少在推特，你起码有一个出现的阶段，就是不想奇怪，这一个月这个都不见了。啊，菲菲是属于那种若隐若现的存在的，有时候在，有时候不在，不一定。因为有时候真的忙到后忘记发文，就过去一天。若隐若现最，有点危险。但是也还好，基就本是，上会回复的、会看的人，基本上流量也差不多在那个范围内。因为蛮像多现的。在的话，以菲菲来讲，可能就是比较轻松吧，就是自己的日常生活，就是稍微聊一下、讲一下。因为菲菲的食物的照片真的比较少，他就照3餐拍啊，没有，有时候菲菲情况行，知道吗？
我还忙，要吃饭了，看哦，时要间，乖乖现在十吃二点饭了。了，要乖乖吃饭。你那天才跟 Alan 讲说你会乖乖吃饭吧？说之前那一段时间有啊，别别乖乖吃，有三餐照常吃啊，是不见得会拍照，因为有时候可能拍了，他们会觉得说奇怪，这个时间点，这个不正常吧？因为对菲菲来讲，有时候可能像六日来讲，可能只剩下 seven 那一类的，那顶多就是买个炒饭之类的，就是也是偏微波食品那一类的。对啊，有时候如果菲菲真的有一些时间，或者说有空闲的话，可能就是跟室友混合吧，简单煮个面，煮个饭，对。宿舍是可是可以这个煮是饭违的，规操作，哦，其实是不能煮饭的。对，其实是不行的，就快煮锅嘛，插电就可以用。其实那个也算是灰色地带。你说泡泡面算煮东西吗？就很微妙的确，可能泡面了。啊，通常都加是杯抹油啊！要加油的，啊，没有车子加油没站油了。那我啊！哇！们是不是要拖的？完蛋！啊，请跑用几货个车单怎么车？拖？哎，得下去推车。推不动啊，这是卡车哎、欸！no no，我们就得睡路边好了，要睡路公路直边。接睡。啊，不然你直接开那个好了，我们直接停路边直接睡，明早再说。啊，直接先睡嘛，啊，先关台，明天早上再处理。对，我们先睡路边，明天早上看这太样洒脱打了个路吧！边救援，我们车卡在路边的话，你就拖吊车救一下。如果这是小客的时候，就会说：“哎，下去推车。推不动了。靠右，然后使用右边的出口。使用右不过边的菲出菲很口。少吃泡面这类的东西，对，基本上右还是会转。正常饮食，泡面可能就偶尔吃一下。哦，不对。错哦。一定差不多这样，就是你总不可能说我每天晚上吃泡面，对身体也不会都很好。因为像平日的话，菲菲基本要求就是可能去买一个炒饭，那炒饭里面可能就是有菜、有蛋、有肉这三个，就直接满足你的一个营养的需求了。菲还菲是吃你，有泡面，可能就久吃一次啊。因为基本上平日来讲，就是还是会以健康为主吧，对。来个加油站吧。没有加油站。名古等一下要开台吗？刚刚看到我的那个通知跳出，咪咕正在开 VTube Studio，要开台吗？等下可以去降落在咪咕头。哦，我看到前一面有直睡都觉，嗯。啊，有，加油站到了，500公尺，800公尺，降落。看得到吧？应该看得到吧？有，加油站，加油站，加油站，好嘞，可以加油。加油！帮我说个。你看，这些非常的有神哦，可是皮非常的无神，不知道为什么。他感应不到我的存在。菲菲的灵压，看吧，可能电脑镜头有关系。菲菲可以再去买好一点的镜头。菲菲是拿笔电在开台。
电也可以菲去菲接一是个，有，笔电也可以去接对好啊，一点的镜头啊。菲菲有没有接镜头？可是我没有插电。快了，我们这100公里就到了。然后我又卡住了，在路上。画质太高，电脑承受不住。Allen 的画面太过于清楚了，Allen 是清楚系 VTuber，拜托。太清晰了。对，很清楚。我要把它调成360，我要把 Allen 模糊化。Allen 不清楚。可是 Allen 的台不给我这个选项，Allen 不你知最道高为最，什么哎，奇怪呀，我喜，Allen 回欢。去要去研究一下。今天观察的时候，我我要那去研天究也一这下。样，还是你看能不能点你的头，想看你的直播痕继迹？续执我现在行。看我的直播也是只有这两个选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好诶，Why？跟我上一次一样，可是我已经用你调回来的了。没关系啊，我可以回去补当个回放。A 人会把它放在 YP，看看我们到底聊了些什么。看有没有聊一些不能讲的，应该还好吧，不知道啦。A 应人该应觉该不得会涉及到被审查的东西吧？应该不会吧？背什么？就是直接那个答案被消音之类的。没有吧？我们有唱歌吗？对啊，啦啦有种消音菲我菲这那个啊。天被割回来发生事故，因为他的割回就是菲菲虽然说是拿伴奏唱，可是他有一些人声的部分。然后那个那天刚刚录卡住，我就重开了我的那个什么 OBS，然后就看着凸起，那就表示你们这个就是某一个片段侦测到版权，它直接消音，直接一条红线过去的，对，Allen 都然后自己菲菲唱。去。Allen 听的歌可能，Allen 听的歌很广啊，但会唱的歌很少。因为 Allen 听外文歌，会听归会听，但不一定会唱。菲菲也很少唱，应该说菲菲对外文歌听归听，可是没有那么听懂。那毕竟你讲国语讲习惯了嘛，所以一定会比英文来得好很多。对，菲菲唱歌都是以中文为主吧，就英文可能多少还是需要用一下，会不然有不会些词唱语台语句。歌吗？那个会一些些会不会唱什么台语歌？雨夜花听过吗？雨夜花雨下雨的雨，对。哦，那个啊，乌鸦飞，乌鸦飞，青丘河水滴答答，这个吗？可是台语歌还有一些就是比较偏流行歌吧，就是它也不算老歌那一种。菲菲想一下，有时候菲菲都会唱，可是不见得记得住那个名字叫什么。没关系，你可以唱一两句，Allen 就会知道。通常会知道台语歌，Allen 就是台V 会唱的台语歌，Allen 大概都知道是哪些啦。等我回忆一下，我要去查一下，看有没有菲菲需要指引，帮我唱不出来，不然脑袋都有旋律，开始哼给你听，你可能也猜不出来。哎，搞不好可以啊！我快要开右道了。转。左，然后左转，左转。
在1公里就会到了。哦，不错，那个菲菲坐副驾驶座有没有？Allen 就赚不少钱。那请记得，那请记得分我一半。那个下播的时候户头再丢给我啊，那个 Allen 再打过去。好诶，好诶。好诶，可是你应该已经知道了，今天才刚会完那个画图的钱而已。可是其实我最近觉得啊，真的是说自己有能力去画，可是画到后面，你会发现，你很少会画到自己的人设，就是你通常一半的前时间车段右点转。都是在朋友身上，对。就是你通常都是在幕后帮他们解决他们要的图，而不是说右啊，我可转。以，我还有一个空的时间，我可以来画我自己的图，可能比较少一点点。像菲菲已经很有一段时间真的没画自己的人设，您已然后到有一达天目想要的画，然后地，发现导航完在了，这儿终我止。自己的那个就是手感不见了，你知道吗？然后等一下，我必须得看我自己的人设图，我才画得出来。因为菲菲通常都是男女生都接，我没有特别去排斥或怎么样。对，虽 Allen 然那个说菲时菲通候常在是找会画师女的时生比较候习惯的，，Allen 那时候在找会师的时候，很多会师都直接说不接男生呢、哦，的确，确实是。啊。好了，今天感谢菲菲来帮我们坐副驾驶座，今天我们开车就开到这里，好诶，最后，大家有空的话可以去，追随菲菲的台。我把菲菲的台丢在两这边都里，看，两边都看，对，两边都看，两边都追起来。两边都追起来。我先来，等一下等一下，回去的时候把那个菲菲的台也把它放在那个什么，放在 YT 那边，对，放在 YT 那边，赞。虽然说菲菲的 YT 目前是没有在经营的，是啊。好了，那我先去咪咕那边，我们降落去咪咕那边。好嘞。降落去咪咕那，然后等一下就来关台。不过也蛮神奇的，原本是菲菲邀着 Allen 要不要一起，要不要来陪伴聊聊天，然后就反过来了，哈哈哈，菲菲就变副驾驶赞啦！了。因为菲今菲也天在就想，到这，我开头到底要讲什么，但是 Allen 已经先邀，原来很好，我当观众好。没关系，那个有机会都可对以啊，再来聊，有机对。会都来聊。好，大家晚安，我们去咪咕那边，Go。晚安，晚安。好，然后我要来关台，我要来关图奇这边的台。结束，然后再把串流关掉。